我还没有跟陈导好在一起嘛，然后可能我也在犹豫或者不接受什么的。杨幂就经常时不时的在我边上就跟我说陈导多好啊什么。有一天晚上我们还拍完戏挺晚的了，然后在一个 KTV 里头，就我们两个人，其实跑去唱歌，但是根本就没有唱，我们俩就一直聊天，然后他在跟我讲，然后，就希望我能够去接受，或者就给我讲了很多。其实我跟陈导在一起，也算是杨幂起到一个推波助澜的作用。你们俩那个去 KTV 唱歌去了？不是我俩，他说的是、他俩，他跟杨幂，对，是，别那么镇定好不好？高兴就高兴一点。没什么高兴。这少来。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，还让人家杨幂说？我没有，我那个时候关键是都在工作，对。就在陈思诚矢口否认在拍摄《北爱》的过程中没有追求过佟丽娅的时候，我们采访到的另外一位《北爱》主演却一语道破了天机，那个人就是撮合他们的媒人杨幂。你的劝，你不是你的劝阻，就是你的这个怂恿，是不是决定他们俩在一起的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呢？我觉得是这样，因为那个时候思诚在组里面就在追丫丫，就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。他说他没有啊。我好喜欢看他的表情。哎，我刚才现场就问他，我说他说没有，就特别装的特别那什么。没有。对，太像了，就是这样的。别理他。因为我跟思诚很熟，我是2008年就认识他了，就比认识丫丫还早，但是我跟他们俩认识都比他们俩互相认识要早，所以就我跟他们两个都很熟。然后思诚那时候在追丫丫，虽然他不承认，但是他在做这件事情，但是反正他现在不在。然后但我觉得丫丫也是单身，然后虽然她没说，但是其实女生能感受到女生那种心思，我就擅自把她理解为其实丫丫也是喜欢，也是有那个想法的，也是喜欢思诚的，只是因为她不知道要不要尝试。然后我就说，我说别，就我觉得别想太多吧，因为你如果怕有一件做一件事情之前你就怕失败，你就还没去尝试，你的成功率是零啊。就是如果你试过就算失败了，那失败了也不怕，对于你来说是一次很棒的经历。你就想说，哦，那这个男生可能不适合我，那我下次在谈恋爱的时候我就不要找这样的男生了，我就知道什么样的人对于我来说是对的了。那再一次这个决定，杨幂也起到了推波助澜。一直杨幂一直就得感谢杨幂，一直都说我好，然后一直鼓励丫丫。大希望我们在一起。对，因为丫丫没有教过娱乐圈的很多年，还有一些误会。在好友杨幂的撮合下，两人终于走到了一起，演绎了一场现实版的《北京爱情故事》。